画面中的女孩叫做鲨鱼，不仅被养父当做杀手驱使，更是其泄欲的工具。殊不知这个叫赤井的男人正是杀害他父母的凶手。可谁又知道赤井对外的身份竟然是大公无私的警察呢？今天鲨鱼接到任务，在电梯里枪杀了眼下最出名的搞笑艺人。隔日新闻一出来，他的同事纷纷表示惋惜，说他生前是个好人，可实际上这人无恶不作。也正因为如此，赤井才会安排鲨鱼去暗杀。与此同时，赤井的手下凯尼安排另外一名叫做英芬利的杀手去暗杀3名猥亵儿童的人渣，并表示除了他之外，还有另外一个人会协助作案。很快，英芬利开始行动，在与目标擦肩而过的瞬间，原来凯尼说的同伙是鲨鱼。随后两人回到据点交付任务。英芬利询问赤井考虑的怎么样了，他现在只想金盆洗手，过平静的生活。赤井表示可以，但他得多负责3项工作。英芬利欣然接受。随后离开据点，路过小巷子时，他被熊孩子弄脏了外套，偏偏对方不道歉，还一脸理所当然的让他把篮球还回来。赤井站在2楼，将这一幕尽收眼底，心里已经有了让鲨鱼将其除掉的想法。第二天，英芬利在便利店打工的时候，遇到了过来找他玩的鲨鱼。通过一番交流，两人发现彼此的境遇十分相同，不仅没有家人，也没有容身之所，这不免让他们产生了惺惺相惜之情。这时，英芬利注意到鲨鱼耳朵上的耳环，从第一次见面起他就戴着，看来是很重要的东西。これ、パパとママの血でできてるの。私のお守りみたいなものね。鲨鱼究竟有多珍惜呢？想当初第一次杀人的时候，赤井见他迟迟下不去手，便拿这对耳环逼迫他。鲨鱼只好痛下杀手，因为他知道如果不做，那连最后的念想都会被毁掉。又过几日，凯尼给鲨鱼安排了新任务，让他去暗杀一个电影明星。但要注意的是，目标有个双胞胎兄弟，千万不能杀错了人。画面一转，目标和双胞胎兄弟正在保镖的陪同下上厕所。只见鲨鱼从里间打开门出来，抬手就是防狼喷雾。在被保镖抓住时，他又亮出隐藏的刺针，挣脱了其束缚。但眼下有2个长得一模一样的目标，他实在分不清谁是谁，只能凭感觉杀掉了其中一个。此时门外的保镖察觉到门内的动静，纷纷闯入。鲨鱼一下子便陷入了苦战，连真实的耳环都被击碎了。万不得已下，他只好动用炸弹反击。等烟尘散去，鲨鱼站在高处往下望，一个不察被身后的保镖抓住，两人就这样从高空摔了下去。下一秒，油罐车发生爆炸，强烈的余波将鲨鱼震飞出去，虽然不致命，但也让他受了伤。另一边，赤井在现场发现了鲨鱼遗落的枪支，他赶紧捡起藏了起来，却全然没有注意到脚下一闪即逝的耳环。也就在这时，警察收到新线索，有人目击了这场暗杀，并确认杀手是一个女人，这让赤井心里产生了些许不满。一回到家便责怪鲨鱼干活不精细就算了，还杀错了人，你最好不要再有下次。鲨鱼愤然离去，但又无处可去，只能去英芬利家寻求安慰。何？俺たち10年後どうしてるかな？何よそれ。这时新的任务下达，英芬利正准備出发，一转頭卻發現鯊魚舉槍對着自己。10年先、5年先、明日だって確実に来るとは限らない。私は今を精一杯生きるだけ。英芬利早已料到赤井会安排鲨鱼暗殺自己，但在被殺死之前，他告訴鯊魚，赤井就是殺害他父母的兇手。知ってるよ、ずっと前から。必ず帰ってきて、ここに。这次给英芬利安排的目标是收受贿赂的检察官，但凯尼没有告诉他的是，检察官是特种部队出身，以至于英芬利被发现后，差点被对方杀掉。幸好鲨鱼悄悄跟来，在暗处放了道冷枪，这才让英芬利得以完成反杀。任务完成后，英芬利挟持了赤井，表示不会再听他的安排，而且还会带鲨鱼离开这里。下一秒，厕所的灯熄灭，赤井立刻逃出卫生间，并趁机埋伏了英芬利。凯尼见状，刚想补刀，却被赶来的鲨鱼制止。可赤井这老匹夫也不是吃素的，找机会就打掉了鲨鱼手中的枪，然后将他制服。オフリ、おめえを殺すなやめだ。さあ、
感謝しろよ。事后，鲨鱼又被赤井按在床上，狠狠地发泄了一通。被问到为什么不直接杀了伊芬利，他的解释是自己喜欢看到别人绝望的样子，所以会特意挑选一个地方作为他的埋骨之地。然而第二天，赤井来到命案现场时，却发现死掉的人是凯尼，他以为是伊芬利动的手，随即亲自前往地下，打算将人除掉。怎料出现在这里的竟然是鲨鱼。どういうことだ、サワ。俺の手を。この時をどれだけ待っていたと思う。パパとママの私からの。就这样，鲨鱼完成了复仇，随后满心期待的回到家，等着伊芬利回来庆祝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伊芬利在回家的路上被其他杀手杀害了。风筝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。这部动漫的基调可以说是非常黑暗了。女主角从小认贼作父，不仅卖命还卖身，好不容易报了仇，能和喜欢的人在一起，结果还是镜花水月大梦一场。从剧情上来讲，节奏紧凑，内容合理，确实能称得上是佳作。如果你对这部番感兴趣，那么千万不要错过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